各位好，我是小胖。今天给大家要讲的故事叫做世界上最大的葫芦怎么用。有一天呀，庄子的朋友惠施来到庄子的家里，对庄子说，魏王曾经送给过他一颗大葫芦籽，他把它种到地里，几个月之后啊，谁料想它竟然结出了一个超级大的葫芦。你猜有多大？它大概能装5担那么多。大家可能不太理解5担到底有多少呢？先说说1担吧。1担呢，它就是10斗。1斗有多少呢？1斗啊，就是10升。也就是说呀，1担呢，它相当于100升，5担也就是500升。如果您还不太清楚的话，1升啊，如果用我们现在见到的一般大小的葫芦来装的话，大概能分5个葫芦。那么5担呢，就相当于我们寻常见到的葫芦的2500倍。惠施接着说，我用这个大葫芦去装水吧，它的坚硬程度又承受不了水的压力呀。我把它抛开做水瓢吧，这瓢也太大了呀，没有什么地方可以放得下。这个葫芦啊，它大得太厉害了，我觉得它没有什么用，于是啊，索性就把它砸烂了。庄子听完后感到十分的遗憾，他说，哎呀，这么大一个葫芦，你却把它捣碎了，实在是太可惜了。你实在是不太善于使用大东西呀。我听说呀，以前的时候，宋国有一个人，他善于调制一种药，这种药啊，在冬天的时候，如果抹在手上，手就不会冻裂了，可以防止人长冻疮。于是他们的家族世世代代都靠漂洗丝絮来谋生。后来呢，有个外地人听说了这件事儿，想用100两黄金的高价来收买他的药方。于是这个宋人呢，就召集全族的老老少少聚集在一起商量说，我们世世代代都靠给别人漂洗丝絮养家糊口，工作那么辛苦，赚的钱却很少。现在如果把这个药方卖给别人的话，我们就能得到100两黄金呐。那就把药方卖给他吧。那个外地人得到药方以后呢，却游说吴王。这时候啊，正好越国来侵犯吴国，吴王就派他率领军队。到了冬天，他们与越国人在水上交战。因为有了这个防长冻疮的药啊，他们把越军啊打得惨败。打完胜仗回来以后啊，吴王呢割了一块土地封赏给他，同样是不冻裂手的药，有人用它封官加爵，有的人却只能靠它在水中漂洗丝絮。这就是怎么用的差异。如今你有了一个可以装5担的大葫芦，怎么不用它去做个腰舟呢？像个大游泳圈一样绑在腰上，而浮游于江海之上，却担忧葫芦太大无处可放。看来先生你啊，还是有些心窍不通啊。庄子借这个故事想告诉我们什么道理呢？有人说他告诉我们，小东西有小东西的用处，大东西有大东西的用处。对，这样说自然是没有错。但是大葫芦在惠施眼里为什么没有用，只好捣碎了呢？而在庄子的眼中却可以让人泛舟江海，遨游世界呢？这就说明东西是不是有用，究竟有多大用处，往往取决于人的思维、人的眼界和人的格局。在惠施眼中，葫芦只能做瓢，如果不能做瓢，那还能干什么呢？当然就没有用了。而在宋人的眼中呢，防冻疮的药只能用来漂洗棉絮，如果不能漂洗棉絮，那还能干什么呢？他根本就没有想到防冻疮的药可以用于水战，可以用来打败一个国家。那么惠施和宋人的眼界为什么小呢？因为啊，他们习惯于常规的思维，习惯于经验主义。在常规情况下，葫芦就是用来做瓢的。但是打破常规呢，用新思维、新眼光看葫芦还能干什么呢？这让我想起一个著名的营销故事。据说呀，有一个营销经理呢，他想考一考手下，于是啊，就给他们出了一道题，让他们把梳子卖给和尚。第一个人出了门就骂，什么狗经理，和尚都没有头发，还卖什么梳子呀？于是啊，他就找了一个酒馆，喝起了闷酒，睡了一觉。回去之后啊，他告诉经理，和尚没有头发，
梳子也没法卖。经理微微一笑，和尚没有头发，还需要你告诉我吗？第二个人也来到了寺庙，他找到了和尚，对和尚说：我想卖你一把梳子。和尚说：我买梳子没有用啊。那人呢，就把经理的任务说了一遍，说如果卖不出去的话，他就会失业，你要发发慈悲。和尚呢，就买了一把。第三个人也来到了一个寺庙卖梳子，和尚说：梳子对我来说没用啊。那个人在寺庙里转了转，对和尚说：拜佛是不是要心诚？和尚说：是啊。心诚那是不是需要心存敬意？和尚说：是啊。那人说：你看现在呀，有这么多香客远道而来，他们十分的虔诚，但是却风尘仆仆，蓬头垢面，这样怎么能对佛恭敬呢？如果庙里买些梳子，给这些香客的头发梳整齐了，把脸洗干净了，这不就是对佛的尊敬吗？和尚觉得说的有道理，就买了10把梳子。第四个人呢，也来到了一座寺庙卖梳子。和尚说：我不需要梳子。那人对和尚说：如果庙里备些梳子作为礼物送给香客的话，又实惠又有意义，香火还会更旺的。和尚想了想，觉得有道理，就买了100把。第5个人也来到了一座寺庙卖梳子。和尚说：我根本就不需要梳子。那人却对和尚说：你是得道高僧，书法甚是有道义，如果把您的字儿刻在梳子上，刻写平安书、积善书送给香客，是不是既弘扬了佛法，又弘扬了书法呢？老和尚一听，言之有理呀，于是就买了1000把梳子。第6个人呢，也来到了一座寺庙卖梳子。和尚说：我不需要梳子。那人对和尚说了一番话，却卖出了10000把梳子。那么他说了些什么呢？他告诉和尚梳子是善男信女的必备之物，经常被女香客戴在身上。如果大师能为梳子开光，成为他们的护身符，既积善行善，又保佑平安，很多香客还能为自己的亲朋好友请上一把，保佑平安，扬我寺院之名，岂不是天大的善事？大师岂有不做之理呀？就这样，寺院买了10000把梳子，取名为积善梳、平安梳，由大师亲自为香客开光祈福，梳子竟卖得十分的火爆。这个故事说明了什么道理呢？眼界越大，业绩也就越大。第一个人之所以1把梳子都没有卖出去，那是因为他认为梳子只能用来梳头这是常规思维、定式思维。第6个人之所以取得了很大的成功，在他的眼里，梳子除了可以用来梳头以外，大师开光后还可以做护身符呀。节目的最后，我们总结一下，成功往往是与您的思维、眼界、格局有关。如果我们能打破定式思维和常规思维，能够开阔眼界、放大格局，那么成功就离您不远了。感谢收听，我是小胖，下期节目我们再见。